大有的5401，广东汕尾粉丝寄过来的。这个电锤呢，它是没有冲击力。其实它这个电锤还有其他的问题，比如说它这个开关轻轻的按下去，闪灯不会转。它这种是开关问题，用力按可以。这个不修，今天不修这个，修的就是冲击无力，直接拆。先把头壳这个拆了，拆了头壳才可以拆螺丝，才可以打得开。这个胶圈直接给它扒开，很紧。我操，太紧了，很脏，大有的实在是太紧了啊！使出吃奶的力气拔出来了。这个小铁环不要搞丢了，搞丢之后按下这个的时候呢，它会按不到底，有的时候钻头很难拔出来。收好，这里面还存在着漏油，这个地方漏油是前面有个密封圈密封不严了。接下来就是拆螺丝，这些螺丝全部打出来。这个位置它有一个扣焊死的，只能是这样子了。接着这里有螺丝，给它拆出来。拆出来之后，整个电机和传动部分给它抬起来，再把它拔出来。好，它没有冲击力的根源就在这里。这个是活塞小锤，这个小锤呢，这样进出它是没有任何阻力的。我们要把它拿出来，这个胶圈看看是不是磨损，磨损的话给它换掉，然后重新打油保养就可以了。好的，朋友们，这个里面内部啊擦干净了，然后我们看一下这个冲锤跟气杆，这个胶圈我们换一个，因为这东西比较便宜，用东城的，东城 CRR 的，跟这个是一样的，上次也是换过，东城的也不差，这个是高级的润滑油，全合成，虎头的，这个是长效的，专门用于气杆的，我们给它打油，现在胶圈上面抹上油，擦干净，然后东城的已经是抹上油了，装进来，气杆试一下，可以的啊。然后呢，再打油，这个油啊也是不能打多，打多了反而会没力，给它搞均匀，装进，现在就有力了，摁下去它会弹起来，摁不下去，这种就是没有问题的。然后开始安装，底下我们加点油。这个又是另外一种了，齿轮专用的高速油了。刚才是气杆用长效的，我们在底下打点。这个桶壁里面我们也打上一点长效的。电机抬起来，然后安装的时候，这个位置要注意调档的要能够勾得好。固定螺丝装好，测试调档功能。现在开始打油，多多的打，这些个齿轮、轴承看得见的地方全部打油，转起来打。转着圈打，拨动这个扇叶，让它每一个齿轮都要沾到油。可以了，已经转了一圈了。它这个位置啊，断了一边，这个原来就断了，所以它这个头壳这里啊有漏油，这个没办法搞，就这样将就着漏一点，影响不大。合上上盖，装上所有的螺丝。好的，朋友们，机器装好了啊，我们现在测试平转，没有问题。锤击，这个声音非常的威猛。好，感谢大家观看，感谢汕尾粉丝支持。